莲姑娘，使不得，使不得，莲姑娘，这些都是公子的。我知道他没有瞒着我。你要是把他带走了，公子会要小人的命的，莲姑娘。你要是不让我走，他才会要你的命。莲姑娘，小人不能让你走。你知不知道这马车上装的关乎着公子的身家性命还有前程，你信不信？我不信。夫人，你先进去吧。婢妾给夫人请安。如今我还担得起莲姑娘的礼吗？无论何时，夫人永远是夫人，婢妾尊敬亲近之心绝不会变。我还能相信你吗？事到如今，那你帮我做一件事。婢妾现在真的有要紧的事情，必须马上去阻止。有什么事情比公子的子嗣更重要的？洛青莲，若我不是真的走投无路，我绝不会来找你。难道眼睁睁看着穆寒瑶再一次颠倒黑白，再夺走一个徽儿吗？夫人，婢妾要做的事情刻不容缓，还请夫人放心。刻不容缓？你知道什么是刻不容缓吗？现在公子邸所有的花都是姚夫人喜欢的，还有下人的春衣料子都是她选的，连这个马车都是他要换的。孩子没生出来，大半公子邸都是他的，那如果生出来呢？我已经不记了，现在只有你才可以阻止他。你当我求你，替公子邸所有女眷们来求你。对不起，我现在必须马上出门。公子此刻危在旦夕，如不出手相救，恐怕凶多吉少。狄夫人，对不起，你怨我恨我皆可，但为了去量未来，我今天必要一搏。婢妾的苦衷日后夫人自会明白，现在婢妾确有要事在身，还请夫人放心。不必往后了，识时务并没有错。洛青莲，你真的很聪明。是那是你，我看看孩子夫人，夫人，我再去一次朗月阁，大不了这夫人我不要，也不会对不起辉儿。来不及了，姚夫人刚刚诞下一位小公子，而莫夫人的孩子出生便夭折了。
恭喜莲姑娘，如愿以偿。希望以后跟着新主飞黄腾达，风光无限。还是我认识的那个莲儿吗？李唐，在。我们走。玉，李唐，公子。看来公子已经做出了选择。你怎么来了？信公子驾起了马车，像是要去王府，半路上掉下了一个盒子，被小人带了回来。打开。哎，这不是那个雕花沉香穆锦霞吗？你认识？九公，这是给父亲的赐礼。我私自把他拦下来以后，前一阵儿我赏给了一个歌妓，怎么到老三那儿去了？不好，好几马车。这要是送到父亲那儿，我就完了。世子啊，你这是要害死老夫啊！报，林大人，信公子带了几马车物品前来求见。九公，这是你回避一下。好。林大人，三公子，你这是？那几辆马车里面所装载的都是世子的东西，我知道他在您这儿，物归原主，不知方不方便？自然是方便了。袁大人刚才的头礼让我豁然开朗，不过除了一件，我不想当贤公子，我愿意辅佐世子成就大业。三弟贺连信愿辅佐二哥成就大业。公子不能选择除掉世子，因为世子根本就除不掉。公子以为王爷让你收缴欠银，真的是因为袁百里的推举吗？王爷不过是顺水推舟而已。在众公子封爵之时，王爷就已经了解到世子在品行、能力、势力上的失利，并且也已经看到修公子日益壮大的实力。您位在夺爵之中，不再是世子一人独大，一位奋威将军和一位世子针锋相对，必然会导致曲梁官员分为两派，政局不稳。这自然是王爷最不愿看到的。为了稳定政局，除了此消彼长，无疑还有一种更高明的办法。你怎么不过去啊？我力气小，抢不过他们。哦，不可以，不行啊！贺家的子孙啊，没有怕的，去，去跟他们抢去。三足鼎立。收缴欠银的用意，想必公子已经明白了。两虎相争，王爷希望公子做的绝不是杀掉一只虎，而是做第三只。启禀王爷，探子的消息回来了，一切正如王爷所愿。
好啊，老三办得好，老仆还带回来一个人。问父王安，女儿不孝，让父王担心。郡主，他回去之后会不会？他明白姿势体大，不会乱说的。是啊，或许对王府的人来说，沉默比倾诉更要容易得多。他不喜欢王府，一心向往平民。平民，他们今天睁开眼的时候，一定只想着可以多赚几个铜板，晚上多吃几两白面。他们万万也没有想到，这竟然是他们这一生中最后一次醒来。平君莫话封侯事，一将功成万骨枯。是丫头，你知道曾经的曲梁是什么样子吗？之前我爹告诉我，30年前的曲梁寸草不生，是王爷一砖一瓦一草一木建成了如今的曲梁。没错，曲梁土地贫瘠，即使我父亲费尽心思日夜不眠，但依然效果甚微。我记得在我15岁的时候，曲梁大旱，我父亲把我抱在高高的城墙上，指着前面那片枯萎的田地，他说：心儿，这就是曲梁。壮美的牛羊穿河是曲梁，凄苦的流民百姓也是曲梁。当时我就在我心里面立了誓，有朝一日我绝对要让曲梁百姓再无流离苦。再无今天，他们为了我冤死，而我却没有办法为他们伸冤。谁说公子不能？成大事者眼中，永远不能只有几个人。公子有心，就把曲梁掌握在自己手中，从此再无这些冤魂。过得好吗？我一直在找你，但是没有找到。
多一个人很容易，找一个人却很难。你过得好吗？果然再躲我。我很好，深宅大院的日子虽然辛苦，但是你知道我的，我总能活着。我去找过贺恋卿，要做他的幕僚。你说什么？我已经想好了，与其在外面混沌度日，不如在他身边有所作为。他答应我了，只要他能封爵，必定获取我的剑戟。你不介意你依他受的苦吗？这样对我的人何止他一个，那些以前对我毕恭毕敬的人，如今都远远地绕着我走。我翻了三天三夜的医书，翻山越岭，千辛万苦挖回来的药材，眼睁睁地看着被他们踩成药渣。所有人都可以唾骂我，就连乞丐都把我的施舍扔了出去。剑戟是什么？剑戟之人就像身上长了疮，流了脓，就连我拿过的东西，喘过的气都是剑的。而且与剑戟之人通婚，其全族也将被贬为剑戟。吕家上上下下皆因无法忍受剑戟之苦惨死，剩我一人苟且于世。豪气、风骨，我吕北已沦落至此，还有什么资格说这几个字？不能连累你，更不能连累你的家人。我不能让你全家上上下下落得像我家人一样的下场。吕北已除掉剑气，我誓不为人。虽然我不同出一言，却终究是。姑娘。
毕敬琛问姚夫人安，恭喜姚夫人喜得灵儿。坐吧。怎么大家都到我这儿来了？不是说叶夫人病得很重吗？整个人都疯疯癫癫的，神志不清了。还有莫妹妹，都是十月怀胎，我母子平安，她却要忍受丧子之痛，真的可怜。这哪里有什么可怜呀？这个人有个人的命，他没有姚夫人的福气，自然享受不起这份荣耀。这说到底，还是咱们姚夫人心善，这心里呀，总是装着别人。大家能到我这儿来，我当然是欢迎的。可是我也不忍心看着别处凄凉，不是吗？嗯，大家来您这儿是因为心在您这儿。其实你也不用一直想着狄夫人，咱们该问的安，该看过的人可一个都没少过。是吗？那连威居去过了吗？连威居？那个婢妾？那洛青莲虽然是个婢妾，可是她在王爷那儿得脸了，公子也喜欢，所以我们大家得跟着一起喜欢，明白吗？明白。姚夫人这么一说，妾身倒还真觉得是自己的疏忽了。姐妹们，咱们这就去莲姑娘那儿坐一坐。行啊，顺便说一下姚夫人的大度。姚夫人，那我们先告退了。妹妹把人往莲微居赶。是啊，这洛青莲啊，现在是我自己人，以后还有用得着她的地方，对她好一点儿也没什么坏处。她是你的人？我生产那天听说夫人跪下来求她来我朗月阁，她都没答应了。既然是做戏，自然要做得逼真点。姐姐的意思是说我愚蠢？你自然不蠢，可再聪明的人也难免有大意失察的时候。你知不知道洛青莲现在还带着灰儿的？什么时候要帮人，什么时候用人，从几时起要让姐姐替我做主了？还有，因为一个婢妾，你就要跟我这么生分吗？这也是我想问姐姐的。洛青莲，我再怎么抬举她，也是在利用她。姐姐为什么如此的挂怀？原来你心里是这样看我的。行，既然妹妹另有高人相助，以后这朗月阁，我再不登门便是。老三，你这个差事办得好啊，想要什么犒赏？回父亲，臣做的只是分内之事，不敢要什么赏。倒是穆大人，要不是他铁面无私、雷厉风行，这库银未必能够收得这么快，说不定还耽误了治水的时间呢。确实啊，确实，这是份苦差事儿。这穆天书能够主动请缨，实属难得，他竟然还做得如此利落，让本王惊喜。穆家真是人才济济，青出于蓝胜于蓝。穆天书，臣在。本王已经帮你请了旨，平南总兵刚刚卸了任，你可愿意去？臣穆天书叩谢王爷。穆家历代蒙受王爷恩典，必当肝脑涂地，竭力为报。能够好好为朝廷尽忠，就不辜负本王对你的举荐了啊。起来吧。谢王爷。
来，你们三位女眷过来。老三能够在外面安心办事儿，无牵无挂，多亏了三位贤内助啊，你们也算是功不可没。今日不论位分，皆可赴宴，而且各自有赏。来人，这团扇是丞相所赐，很是别致，你们各自挑选一把吧。果然是绝好的刻工，尤其是金錾刻，可以精致到如此的程度。莲妹妹，你选哪一把？婢妾不敢逾越，还是二位夫人先选吧。妹妹，让你选就选吧，穆大人立了大功，你也出了不少力，来吧。久坐不知香在世，推窗自有蝶飞来。妹妹，你果然好风雅。姚夫人过誉了。姐姐慢着。妹妹一直都喜欢粉色，这生了孩子之后尤其喜欢，这一见到粉色，眼睛都离不开了。妹妹是喜欢粉色还是喜欢牡丹呢？姐姐这话说的，姐姐已经是这公子邸的花中之王，又何必在意这些？公子，小妹在这胡闹，请公子出面制止。父亲也没有不高兴，就不算胡闹了啊。我也很想成人之美，可是嫡庶有别，我怕妹妹会引人非议啊。既然姐姐不愿割爱，那不如让王爷来定夺吧。您说什么？要和夫人争赏？以我今天的地位，我怎么可以低他一等呢？可是当着王爷的面，你难道不怕他生气吗？我就是要试探王爷的心。这可不是普通的赏啊，这是夫人之位。如果连王爷都许了，那还怕公子不同意？那报，这克斯善呢？即王爷，怎么了？左公子求见。准。你们先退下吧。宣左公子。儿臣问父亲安。取来吧。本王正在给三公子庆功，你就坐下来一块喝酒吧。三哥的庆功酒，老五不敢喝。什么意思啊？这什么？禀父亲，三哥收缴库银，使乖弄巧，不择手段，官员们苦不堪言，怨声载道，特拟一纸公文，委派儿子面呈父亲。四哥，老三毕竟立了功，难道父亲真的会罚他？审理署、衣卫署、群牧署、稷膳署、典保署、
还有大小县城，连长史处也都一块上了折子啊。老三，儿臣在。整个曲梁你得罪了大半呢，有什么话要说吗？儿臣在接到这份差开始就已经看到这一天了。三哥的意思是怪在差事上了，这收欠银有收欠银的办法，何必非得闹得天怒人怨呢？那你有办法？那你有办法，当初为什么你不及早请命？这天下就没有受待见的债主，本王知道他们心里想些什么啊。老五啊，你要是想喝酒的话就坐下，你要是想早一点给他们消息的话你就回去吧。好，你倒是说话呀四哥，父亲到底会不会罚老三？不会。不会？那你还让五哥跑这一趟，还费这么大力气让官员们上公文参他？官员们的反应父亲不会不知道，这纸公文只是个蝎子罢了，开场就是好戏，岂不可惜啊。父亲，有些事情您心里明白，可有些事情您也许不明白。哎呦，还有什么是本王不知道的？那就要问三哥。三哥，你收缴库银，逼死了清官李大人，几十名百姓义愤填膺前来请愿，竟然把他们全都杀了。三哥，可敢抵赖？可有此事？有。世子到。儿臣请父亲安。这个时候赶到是不是也要替老三求情啊？回父亲，儿臣不是来替老三求情的，是在添把火，在接他一宗罪。起来吧。谢父亲。你有什么火就烧出来吧。父亲知道上次祭拜母妃的时候，儿臣与老三因为山石滚落的事情闹过误会，后来又因为封爵的事，儿臣遭到了父亲的责骂，心中一直十分的不痛快，所以贺连逊这次受奉追缴欠银，儿子便知道一定会出乱子，就派人整日跟着他，想抓到他的把柄，好好报复他一下。你倒来个坦诚呢啊！父亲，儿本来想看一场热闹，没成想热闹没看到，让儿子发现他的一件事情。儿哥，说下去。父亲，儿子发现这贺连信追缴欠银，遇到贪官，他用的手段缺德之极，能气得死人都掀了棺材板。但遇到那些穷官清官，他从不追缴也就罢了，居然还自掏腰包把这个欠款补齐了，其中也就包括了老五方才说的那个李大人。奇怪，名为告状，实则解围，怪了，世子不是恨透了公子吗？怎么会出手相助？儿子今天要揭发的就是贺连信厚此薄彼，瞒天过海之罪。
老三，可有此事？这李大人是不是自尽而死？不是。那是怎么死的？说。父亲，李大人过世的前一天，儿子和他有过一面之缘，得知李大人早就生了重病，只怕让家人担心，才刻意瞒下，所以当天他病发身亡，才会看似是突然暴毙了。老五误会也是情理之中。那百姓又是怎么回事？那些不是百姓，而是劫匪。要不是穆大人为儿臣拼死护住，那些库银恐怕已经被洗劫一空。你是说世子啊？那怎么可能呢？这就是王爵之争，没有朋友，也没有敌人。一旦他们两个联了手，今后在朝中我就不会有立足之地了。那怎么办呀？难道你早有安排？老五知道三哥口才了得，只可惜啊。请父亲允许，让儿子带个人上来。草民叩见王爷，今天我们一定要讨个公道。你是什么人？回王爷，草民王武是个平头百姓，常年受李大人恩惠。那天得知李大人被信公子逼死，草民就和大家伙一起去找信公子请愿。你说你见过信公子，能不能指认出来？三哥，不知道这个人你有没有见过？王五啊，那一天的事儿还记不记得？怎么会不记得？草民一辈子都忘不了。那天我们一起拦住了信公子，想为李大人讨回一个公道。谁知道大家伙刚说出来意，信公子就翻脸说李大人是不是自尽关我们什么事。我们再想理论，他就派人草民眼睁睁地看着一个个同伴丧生在官兵刀下，可怜他们都是无辜百姓，却白白丧了性命啊。老三，怎么说？儿臣今天兴高采烈的来喝父亲的好酒，没想到还听了个故事，算是赚了吧。老五真是佩服三哥这张颠倒黑白的嘴，只是证据确凿，已经容不得三哥抵赖。老五倒想看看，等下父亲责罚三哥的时候，三哥是否还笑得出来。老五，那依你看本王该怎么处置老三？怎么处置是父亲的事，老五不敢妄言。你还知道分寸啊？喂，没关系，
你说，哎，本王不会怪你。儿子以为应该请召。交职隔绝，再送到审理署。王爷，下官有话要说。说。微臣有一物，请王爷过目。报，公子，探子密信。怎么了，四哥？那日库银被劫之后，信公子担心其中有纰漏，便叫下官去调查劫匪的底细。谁知巧得很，这王五就在其中。经过微臣调查，这王五绝非良民，他乃是潜逃了十几年的杀人犯。什么？什么杀人犯？不只是王五，其他人多数都为作奸犯科之辈。试问此等人怎会受李大人的恩惠，又怎会为了李大人而出头申冤？分明是劫银不成，侥幸逃走之后又财迷了心窍，这才找到左公子行骗。既然是杀人犯，还跪在这干什么？王爷，草民压下去。草民不是杀人犯啊！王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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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王爷。父亲，儿子确实不知。请父亲治罪。治不治罪，你问问你三哥。五弟刚才怎么说来着？削爵革职，送到审理署。父亲，老五为民心切，才会被歹人所骗，请父亲饶了他这一次。三哥，老五啊，父亲，还不快起来谢过你三哥啊。老五，谢过三哥。父亲，今天老五闹了个笑话，这就回家闭门思过。儿臣告退。嗯。父亲，儿臣也告退。嗯。好，回座。穆天书，臣在。这件事你办得得力，本王想赏你个什么呢？下官只是做了些分内之事，绝不敢再要王爷封赏。好，好，坐吧。是。牧师。奴婢在。刚才不是说喜欢那把牡丹团扇吗？
众所周知，牡丹是花中之王，无论如何理应给夫人，可是奴婢实在是喜欢，所以一时失礼，还请父王恕罪。就是一把团扇罢了啊，既然喜欢，本王就让人专门再做另外一把一模一样的给你，如何？奴婢叩见父王，奴婢一时的小小贪心，父王竟然如此费心成全，从今往后奴婢一定全心全力地服侍公子，以报父王的恩宠。好，好，好。那你现在就把这一把拿给夫人吧。是。姐姐，刚刚妹妹任性了，姐姐不要见怪啊。大家都是姐妹，妹妹这么说就生分了。你做什么？王爷已经给你无限的殊荣，难道平分秋色你都容不下吗？我，王爷，奴婢什么都没有做，我不知道啊。没有做？那个扇子怎么会断呢？王爷，我可以对天发誓，我什么都没有做，我不知道怎么回事。刚才本王已经错信你一次了，你还想怎么样？在老三身边怎么有你这种妒妇啊？老三，儿臣在。你来处置。是。王爷，请念在小妹年少无知，又刚为贺家诞下血脉，穆天书，本王才刚刚赏赐你，你就要恃宠而骄吗？微臣不敢。老三。侧夫人穆海瑶，蛮横善妒，失仪失德，废除为庶人，安置于南郊别院。今天是满月，和辉儿死的那天一样。你好久没有再提辉儿了，我以为你已经忘了。那父亲的心意你是何时看出来的？婢妾并没有看出来，而是猜到的。婢妾曾经说过，王爷想要公子做第三只虎，但是收缴欠银的功劳是远不足以让公子站稳脚跟的。要是想要起事，身边必须得有党羽，这一点王爷怎么会没想到呢？所以扶植党羽
一直来说是王爷默许的，可这党羽究竟要强到什么程度，就一定要在他的掌控范围之内了，既不能弱到无法与这两只虎相互抗衡，又不能跟公子勾结得太紧，强到无法控制。所以王爷在扶持公子党羽的同时，一定会找到一个压制的点。如果公子的党羽是穆大人，那么这个点自然就是姚夫人。只要她不再是公子的妻妾，那么穆大人就一定不会成为下一个袁百里。嗯，所以你才假意投靠穆海瑶，帮助他抬举穆天舒。这么做不单是可以扶植党羽，还要借我父亲的手除掉他。接着说，接着说。王爷送我们三人团扇之时，婢妾就知道姚夫人的扇子恐怕已经被人动过手脚。可是我父亲怎么能猜到？他怎么可能确定海妖就一定会抢那个牡丹花呢？他并没有猜，没有依据的才叫猜。而了解一个人，等着他一步一步走上自己的道路上来，那叫知道。姚夫人兄长得势，自己又诞下灵儿，在这春风得意之际，他怎么会不乘胜追击呢？所以王爷从来就没有猜，他只是知道。公子以为自己是下棋之人，却不知掌控全局的一直都是王爷。可是你却早就懂了。什么时候？婢妾兴许是讲的太多了，婢妾就先回去了。什么时候？婢妾和公子从王府回来那天，婢妾听见王爷提起袁百里时，言语间似乎有些厌恶，当时婢妾并不知道。后来想起警方嬷嬷曾经说过，先王妃嫁给王爷之后，就开始远离家人。先王妃和家人并不亲近，嫁了王爷后更是有意疏远。这是为什么？王爷这个人办事公正，鲜少逊于私情，在他面前有一些关系，亲不如疏。从那个时候，婢妾才明白，王爷一直厌恶的，便是这裙带关系。我请警方嬷嬷教你去了解我父亲的心，可是我万万没想到，却被你用来击败我的。婢妾自作主张，请公子责罚。责罚你什么？责罚你些什么？帮我扶植党羽，帮我报我儿子的仇。丫头，你所做的都是我一直想做却没能也不能做到的事。丫头，其实你刚才说的那些，你根本不需要对我坦诚。即便是我逼你，你也可以对我有所隐瞒。丫头，我明白你的心意，我明白。既然公子不责罚婢妾，婢妾就先……你懂了我父亲的心，那我的呢？公子在王府喝了太多酒，怕是醉了。是，我是醉了。自我有记忆以来，我就立誓要当个安王。这二十几年我做的每一件事情，就是为了铺这条路的砖石。或许真的是今天的酒太烈了，让我醉得神志不清。
不应该说我醉了几十年了，没有一刻比现在还清醒的。我竟然会觉得，如果我们能够成为一对平凡的夫妻，即便是不喜剧，我也不会觉得遗憾。我罗青林对约离时，不帮吕北一除掉奸计，我誓不为人。公子错了，公子要的绝不是婢妾。我知道我要的是什么，那你呢？你要的是什么？公子真想知道，这个世界上有什么是我赫连性给不了的？尤其是你丫头，你要什么我都一定给你。侧夫人、夫人，只要你要，我一定给你。婢妾要公子请吕北一为幕僚，吕北一文武双全，一定可以成为公子的左膀右臂。还有他现在这个样子也是你欠他的。这就是你想要的，这就是你的心意。事到如今，你心里面还是只有一个吕北一。这原本就是婢妾的目的，你我不过一场交易，只是公子忘了。婢妾告退。交易。好多天没来了，还是一点都没有变。谁说没变啊？上次姐姐来的时候可是沉着个脸，可如今却是笑着。你这妮子瞒得我们好苦，要不是夫人今晚看出来，还不知要怨你到什么时候。我也是冒险一试，没有把握的事情怎么可能让你们跟着担心呢？况且穆海瑶这个人生性多疑，我要是连你们都瞒不住，怎么可能骗得了他？我要替慧儿谢谢你。当初要不是婢妾告诉慧儿容求的事情，慧儿或许就不会丧命朗月阁。我欠下的债不必是要还的。对了，慧儿的手镯还给夫人。你真的变了许多。记得第一次见你的时候，你全然不惜命的。现在也不惜命啊，我姓战。
咱们就安安稳稳的过日子。你好像忘记了一个人。谁？公子啊。岁月可以静好，能不能安稳就要问自己的心了。在下特来投奔信公子。公子前来有何事？验货。妹儿，我不会输给老三的。妹儿，别离开我。妹儿，妹儿不要离开我。妹儿，公子，公子，三哥来了。三哥，早。早啊，四弟。嫉妒啊！自从三哥追讨库银开始呢，好久都没能像四弟这么好福气，可以醉到天亮。昨日父亲不是刚给三哥庆功完吗？怎么，三哥还替父亲省着酒啊？哎，父亲的酒哪儿好喝呀？哎，收缴回来的库银只够治水，但和总数相比还差一大截呢。可惜四弟天生愚笨，不适合催债，不然啊，真是想替三哥分分忧啊。四弟真想帮忙啊？当然。还是四弟最讲义气。哎，来来来来来。哎呀，这是什么？哎，这个账本。哎，账本。欠银？是啊，未还的欠银。四弟不是想帮忙吗？都还了吧。哈，哎，三哥还说没醉，我看啊，醉他一塌糊涂了。哎呀，你看看三哥这脑袋，掏错了东西都不知道。哎呀，糊涂糊涂啊！哎呀，这个才对，这个四弟可认得？你也知道，李大人呢，死得不明不白。三哥也是费了很大的劲，找到杀他的人。可你猜怎么着？他竟然说，是四弟你派他去的。我派他去的。哦，一派胡言。一派胡言。昨天老五呢，在父亲面前咄咄相逼，我都没把人给交出来。老五还不懂事。三哥说，那个人还活着，还活着。既是活着，为何不交出来？四弟想我把他交出来。哎呀，不瞒四弟啊。这库银的事儿已经快把三哥给逼疯了，眼下没有什么比快点办完这差事来得更重要的，何况呢，还能够卖四弟个人情。那既然四弟不在乎，那就在府里相见吧。三哥且慢。三哥一番好意，
四弟哪能不识抬举？可是三哥也知道，四弟天性愚笨，又两袖清风，实在是拿不出这么多银子。拿不出这么多银子，哎呦，那可麻烦了。哎呀，哎，四弟，好字，好字，好字啊！跪白首一郎，有孤名胜，愿清钱万选，尽得贤良。好个尽得贤良啊！跟四弟这贤公子啊，所谓相得益彰。三哥过奖。字是好字，词是好词，但可惜不是大家真迹。堂堂这个修将军邸，挂上这个，寒酸呐，寒酸。四弟，你不是还有一副那个《洛神赋》吗？哦，还有《踏歌图》《云起楼图》，都拿出来。四弟，你可知道曲梁这几天有件怪事？为了还库银呐，达官显贵都把一些文玩古董以最低的价格卖到百珍巷，可谁知道呢？东西进去一转眼，就被人打包收了。三哥我呢，一时好奇，便找人查了一查，但没想到那些古董都运到了一处宅子。哪个宅子？谁的宅子？四弟，要不陪我去认一认？